会长，赵委员、陈委员，还有各位乡亲、各位小伙伴，大家好。今天的音乐会是我去年10月4号到任以来第一次被邀请参加的音乐会，所以我也很高兴有这个机会能够来参加，然后跟大家一起来欣赏我们的这个团协会所准备的精彩节目。那我想说，这个我一方面也很敬佩吴会长。在这个音乐的节目单上面